这份报告在2009年就公开了，你读过吗？你认识的那个 Michael Jackson 是真的吗？漂白皮肤、嗑药、整形上瘾，媒体说了20年，这4件事，验尸报告全部打脸。进电影院之前，先看这份。史上最畅销的专辑，金氏世界纪录认证，告示牌排行榜连续37周冠军，巅峰的时候1个礼拜卖100万张，8座格莱美奖。专辑名字叫做 Thriller， 全世界叫他流行音乐之王。然后他的肤色从黑变成白，白到完全不像同一个人，全世界都说他漂白。1983年，他开始戴那只白色手套，同一时期，他的皮肤已经开始一块一块的变白。他的皮肤科医师阿诺·克莱因在80年代初期做了皮肤切片，结果是白斑症。白斑症是一种自体免疫疾病，人的肤色来自黑色素细胞。白斑症患者的免疫系统会攻击自己的黑色素细胞，把它们杀死。细胞死了，那一块皮肤就失去颜色，一块一块的白。手套是遮白斑用的。同一时期，他的脸上开始长红色斑块，皮肤反复发炎、结疤、萎缩，盘状红斑性狼疮，又是一种自体免疫疾病。脸上的皮肤在白，同时也在烂。1993年，他上了欧普拉的节目，对全世界说这是一种皮肤病，没有人信。白斑面积越来越大，不是均匀的白，是一块深一块白，脸上、手上、身上像地图一样。到了这个阶段，医生给了他2条路：什么都不做，顶着一张花的脸出门，或是用脱色药膏把剩下还有颜色的部分也褪掉，让肤色统一。他选了第2条，全世界说他漂白。2009年，法医先开报告，不只用眼睛看，切片了。报告原文：皮肤有深浅色素不均的斑块，胸腹部、脸部及手臂有局部色素脱失。显微镜报告：黑色素细胞数量减少。诊断栏第3项：白斑症。他1993年就说了，法医2009年替他证明了。1984年1月27号，洛杉矶，百事可乐在拍广告，台下坐了大约3000名观众。拍到第6遍，舞台上方的烟火出了问题，他整颗头都是发胶，火一上去，整颗头顶烧起来了。送进医院的时候，后脑的头皮已经烧穿，3度烧伤，皮肤全层坏死。毛囊长在真皮层里面，真皮烧穿了，毛囊就没了，头发永远长不回来。25岁，从那天起，他出门永远戴假发。头皮的伤一直好不了，烧伤的疤痕组织会收缩拉扯，严重的时候必须开刀松开，松开之后愈合，又长新的疤，再松，一次不会好，反复开，每开一次就吃1轮止痛药。他吃的是鸦片类止痛药 Demerol、Oxycontin， 跟吗啡同一个家族。一般人头痛、牙痛吃颗普拿疼就够了，这种药不一样，通常是给癌症末期、严重创伤、大型手术后的人。他不是癌症，他是头皮反复开刀，痛到需要跟这些人吃同一种药。这类药会把大脑里的鸦片受体结合，把疼痛的讯号压掉。到这里为止是正常的止痛，问题在后面。外面一直有药在控制痛觉，大脑就把受体的数量往下降，受体少了，同样的剂量止不住同样的痛，只能增加剂量，加了量，大脑再适应，再加，再适应。1993年，他停了正在进行的 Dangerous 全球巡演，将近70场，大概有400万人看过他的演出，横跨3大洲。他从体育场的舞台走进了乐界中心，没有戒掉。那场火过了25年，止痛药也吃了25年。报告原文：头发稀疏，连接假发，头皮前半有深色刺青，肩膀、双手、双脚、颈部多处针孔，25年都写在同一份报告里。媒体说他整形上瘾，把自己的脸毁掉了。他做过鼻子手术，他有盘状红斑性狼疮，脸上的皮肤会反复发炎、结疤、萎缩，鼻子上也是。狼疮让手术伤口无法正常愈合，做完之后伤口恢复比预期差，只能再修补、再发炎。他的皮肤科医师克莱因后来在公开访谈里说，鼻子的软骨从内部塌陷了。报告原文：耳后有手术疤痕，鼻翼两侧有手术疤痕，鼻尖上盖着纱布。1993年，有人指控他性侵儿童，他否认。1994年，他付了$2300万和解。
2003年第2次被指控，2005年14项罪名送进法庭，全部无罪。审判结束之后，他离开了 Neverland， 说那里已经不是家了，搬到巴林，又搬到爱尔兰，几乎不再公开露面。到了2009年，他身上背着超过5亿美金的债务，他宣布复出。伦敦 O2 体育馆50场演唱会，一个吃了25年止痛药、背着5亿债务、10几年没有站上舞台的人，要连开50场，平均3天1场。排练开始之后，导演肯尼·欧德加发了一封信给主办方，说他身上有强烈的偏执、焦虑跟强迫的行为迹象。欧德加在法庭上说，他当时像一个迷失的男孩，他受到皮包骨、发抖、缺席排练，他完全睡不着，安眠药没有用。他的私人医生康拉德·莫瑞，一个心脏科医师，莫瑞每天晚上在 Michael Jackson 的卧室里面帮他打一针 Propofol。Propofol 是手术房里全身麻醉用的药，打进去几秒钟，人就会失去意识。在医院用这种药，旁边一定要有麻醉科医师全程监控呼吸、血氧、心跳。莫瑞一个人在一间卧室，没有任何监测设备。Michael Jackson 把这种药叫做牛奶，打下去人就昏过去了。但昏过去不等于睡着。正常的睡眠，大脑要从浅睡进入深睡，再进入快速动眼期，反复循环。Propofol 把这些全部跳过，直接关掉意识，但大脑不会进入任何正常的睡眠阶段。躺8个小时，大脑1秒都没有休息。莫瑞连续帮他打了大概60个晚上，60天 ，Michael Jackson 都没有真正睡过觉。60天没有深睡，免疫系统开始失调；60天没有快速动眼期，情绪调节崩塌，认知功能下降。最后1个晚上，剂量过重，呼吸停了，心脏停了。莫瑞说，他只离开房间2分钟，通话记录45分钟，911延迟超过20分钟。报告原文：死因急性 Propofol 中毒，死亡方式他杀，心脏强壮，无动脉粥状硬化，50岁，身体其他部分完全健康。麻醉科会诊报告 ：Propofol 血液浓度与大型手术全身麻醉量相当，给药标准未达到。媒体说他嗑药嗑死了，验尸报告写的是他杀。莫瑞服刑2年。戴安娜王妃死在狗仔的追车里，惠妮休斯顿骨科碱成瘾，媒体拿她当笑话讲了10年。她死在浴缸里。崔雪莉只是不穿内衣，评论区叫她去死，她照做了。具荷拉被前男友拿性爱影片威胁，网络上骂的是她，她也走了。布兰妮精神崩溃那天剃了光头，现场的狗仔全拍到了，没有人帮她。2003年，《惊声尖叫3》上映，电影里直接恶搞 Michael Jackson 的鼻子掉下来，全球票房超过2亿美金，先消费再毁掉。法医进行检查的时候，他们看到了什么？头发稀疏，连接假发，头皮前半刺了青，眉毛是刺的，眼睑上下是刺的，嘴唇也是刺的，胸口、腹部、脸、手臂一块一块色素脱失，耳后有手术疤痕，鼻翼两侧有手术疤痕，鼻尖上盖着纱布。没有人知道他烧掉的头皮再也长不出头发，没有人知道他的皮肤是自己白掉的，没有人知道他每天晚上需要打1针麻醉剂才能闭上眼睛，那30秒的火烧了他一辈子。你有打过牛奶针吗？有打过啊。如果做肠胃镜的时候，都会打到 Propofol。其实打下去，他醒来的时候会有一种新快感，很放松，然后快乐。所以有些人他是真的那个就是会有成瘾。那其实 Propofol 它致死的这些相关新闻啊，常常隔几年就有。出事案例里面有一些是那个医护人员他自己滥用嘛，有一个案例是自己在家打。我们之前那个柯南那一集有讲嘛，就是他麻醉分那个4层，过第2层要进到第3层。他如果说过深或是过浅，其实都很危险。如果说大家要进行手术麻醉的部分的话，一定要确认说帮你执行的是麻醉医师。在麻醉的时候啊，通常除了麻醉医师，会有麻醉的护理师，他也是有执照，不是一般的护理师都可以当麻醉护理师。Propofol 他在麻醉医师监督之下，那去进行的话，安全性是很高。现在那个无痛肠胃镜啊，因为有 Propofol， 做起来都比较不痛苦。啊，它为什么会叫牛奶针啊？它白色的啊，就这样啊？对，就是它白色像牛奶一样。我那个时候，因为我是国中，所以我那个时候我有爬起来看那个新闻转播葬礼什么。哦，他那时候不是很多人去，好像也送他还是什么？对啊，然后我有看那个现场转播，还偷偷爬起来看。那你会去看电影吗？看电影会啊，会看啊。那你会看到睡着啊？应该会。